吴医师，我们大家都知道肥胖的人想要减肥，他就会用力的去节食，然后努力去运动。我之前遇过一个妇女，她40岁的轻熟女，她是再怎么样运动，她都是不会瘦。她会来我们门诊，主要是因为她会有打呼的问题。其实她打呼过去也没这个困扰，但是最近她老公这半年一直在埋怨她，说晚上她吵到她没办法睡，已经开始分房睡了，这个问题暂没解决，可能他们的未来堪忧。所以来的时候，耳鼻喉科大概都是看他的鼻子有没有问题，嘴巴有没有问题。内视镜检查发现他鼻子没有到很塞，然后喉咙的扁桃腺也还好。可是你会发现他那个体态，就脸就像针钱这样子，脸会肿肿的，然后肩膀非常宽，重点是他肚子中广肚子，小腹微凸的感觉。那他讲着讲着就有点哀怨啊，他说他很努力的在运动。可是他这怎么样就瘦不下，重点是他这短短的3、4个月，他胖了快20公斤。哇！那这种样子跟我们平常看到那种体态的肥胖、病态性的肥胖不太一样，一定会想到会不会跟荷尔蒙的变化有关，就帮他安排一系列的荷尔蒙的检测。后来发现他的泌乳激素、他的促肾上腺皮质激素都异常的飙高。这个时候就会想到，会不会跟他的脑子有问题？我们就帮他安排一个脑部的一个核磁共振。果不其然哦，就在他的肾上腺的地方发现一个5公分大的一个肿块，那是我们的一个脑下垂体的肿瘤。脑下垂体它管控我们的一些身体一些荷尔蒙，那它的促肾上腺激素变高之后呢，它就会形成一个像我们叫做这太学理化，我们叫库氏症候群、库欣氏症候群，它会有点像吃了大量类固醇一样，就开始脸非常肿，然后肩膀。身体都非常胖，导致以后晚上睡觉的时候，其实它不是被这些阻塞物塞住，而是被旁边的一些脂肪、软组织塞住，引起这样一个睡眠呼吸中止，引起这样一个打呼。安排到神经外科，我们就协助一起手术，我们在鼻子的地方打个洞，从蝶窦的地方上去，在颅的地方由外科医生来把那个肿块把它刮除掉。之后一段时间，大概半年，他慢慢的身体就恢复了，又正常了，只要打呼的问题都解决了。对，好，我们再来看下一个，好。来，学瑞，哇，前阵子减重也有一点点关系，我那时候也是快速减重，都用了非常多的方法，然后也是差不多3、4个月吧，我那时候就瘦了10几、20公斤。哇，对，然后可是那时候也是我觉得状况很不好，是整个精神涣散。然后记忆力有点衰退，然后衰退的现象也是蛮严重的。我那时候也有演一个音乐剧，然后音乐剧有些自己的衣服或是道具什么要自己带。然后有一天呢，是刚好我就演出完的时候，我想说，那应该还有3、4天，我就想说把自己的那个鞋子带回去洗这样子。然后就带回去洗了之后呢，然后隔几天要演出的时候，我忘记把鞋子带来那个演出了，哇！所以我那时候上台的时候就想说 ，Oh my god， 完蛋了，怎么会这个样子？这样子，所以就记忆力太差，然后忘记活动，我就被换掉这样子。哦，你忘记你接了一个活动？对，这样啊，那怎么办？对，那时候我那时候想说死定了，除了音乐剧一样，然后还有一个，你不要手机都有记事簿啊？有啊，我就是有记，然后可是我就是那个活动的其实它就是一个也是系列活动，然后它是一个也是直播主持。然后我就已经主持了好几场的那个系列活动这样子，然后就其中一场呢，我是没有记到那个我的记事本上面的这样子。有一天呢，厂商就打电话给我说，学瑞，那我们待会见这样子。然后我就心想说，今天有吗？为什么要跟你待会见？对，然后我想说待会见，我想说完蛋了，我该不会有东西没有记到吧？然后就这样子。哦，好啊，待会见。我说，那待会是要在哪个哪里？没有，他说哪里见？我说你会在哪个地方这样？他说我基本上都是在舞台右侧这样子。我说舞台右侧。我说好，舞台右侧。难套话。那舞台右侧的话，好，我待会就过去了。那你等一下再传讯息给我，说我就 double check 一下地址。我说我怕我等下我是忘东忘西的，我等下就跑错地方这样。他说好，那我等下就传地址给你这样。我就死定了，我就完蛋了这样子。然后就还好他有传那个地址给我，然后那个地址呢就刚好是在我家大概10到15分钟的不远处。天哪！马上就是用，然后就赶紧出门。然后到现场的时候，因为那是一系列的活动，然后可是那天呢，可能就是因为太紧张了。然后整个就超级晃神，就卖什么，然后讲这个产品也不对，然后卖那个产品，然后也不对这样子，而且还直播，对，还是直播的。然后厂商那一天看到我整个可能就是
状态不对，不太对，然后所以之后那个系列活动的主持呢，全部就是换人。所以可能还有10场就这样被你搞没了，应该算是整年度，没了。哎呦因，为我们是年度的这样子。打电话给我嘛。因为其实我你直接把舞台买下来，打电话给我，就换我去主持就好了。整年度都哪个戏哪个？因为我们那时候其实我跟他们合作也是算是蛮多年的，然后后来那一年就是没有，然后想说那应该就只是那个年度没有这样子，然后结果接连我们大概隔了4、5年吧，我都再也没有接到那个那个是活动厂商的活动，一直到这几年开始，然后才又接到他们活动，我就终于，然后就是因为这样子，我就觉得粉丝多少？我真的要开始吃一些什么银杏之类的，然后补脑就是那一段那个系哎呦列活动， ，300万，吓死了！如果有300万的话，我真的要跳河了。我真的会跟那个活动厂商就是下跪道歉，对，我说对不起，大对不起。目前是学瑞胜，你第一名。哇，今天来拼，真的。哎，洪医师，我可以不要拼这个第1名吗？我们先不要拼第1名，我们先来拼记忆力，大家考验，好不好？好所以大家讲到记忆力，所以我们接下来的规则就是我讲出一串数字，6个数字，大家要记得，然后倒过来念哦。记好的马上举手，先答对的人有奖品，等一下，没有啦学瑞要不要先叫车？可以获得掌声，好不好？好，OK。还有可以获得奶哥的电话。啊，好，首先第一个号码，有压力耶。数字哦，35248，学瑞先念倒过来哦，倒过来， 2倒过来。 148，这挺难的。 84，我也觉得3521，841，35，好像继续不下去了，第一步不要念出来哎， 84153，公布答案。84153，好棒！太棒了，请给我掌声。点比数001。你已经恢复正常了。我好了，我类固醇8颗减到4颗，已经越来越好了。导播特写要学瑞，他还在想，他还在想。已经解答了，还有第二题。现在比数001，好，开始第2题。763952，重复763952。76395225，地道牌子都掉了。 763952， 259367， 259367。哇，奶哥恭喜答对。掌声！奶哥答对，所以3位没有获得比数。这第3题，还有还有3题而已，第3题最后一题机会了。1952273， 195227337， 37291，对，恭喜奶哥第4答对。对啦，37291啦。今天的记忆力冠军是奶哥。这集播出，那个厂商又要封杀学瑞。不会封杀，不会，他会直接找我。就是又找奶哥。记忆力不好了。哎，我们刚才的测验其实不只是记忆力哦，对它其实在这个记忆的过程，这个数字的时候，还有一个叫做注意力。你必须在脑袋中慢慢去注意讲出来这个数字。所以有时候我们觉得忘东忘西，不见得只有记忆力的问题，有时候是注意力不集中，所以2件事都可能有关系。那其实分享一个个案，就是他以前是个非常精工的人，所以他从小资源一路爬到老板特助的一个职务，老板觉得他什么事情交给他就对了。可是为什么会来看诊？是因为他最近出了几个大包。第一个就是老板那时候可能某件事跟他交代了，他下午突然老板说：“哎，你发给厂商那个结果，厂商回什么？”他说：“发给厂商什么？”老板说：“不是我叫你把报价单赶快发给人家，人家今天一定要确认吗？”他说：“报价单要发给厂商，什么厂商？你说谁？”老板最后很生气，来调监视器说：“我早上有交代你，跟我说好，马上发。”他说：“真的呢，真的有马上发呢。”结果隔天厂商已经决定别人合作了，完全一大笔金额的订单就直接不见了。天哪！那老板就很生气。第2件的时候，老板就交代他说：“哎，那个文件修一下，因为提供的服务里面有额外赠送的一些项目，那请厂商看他要选哪一项。”结果他没有听清楚，还是忘记，还是记不得。他发给厂商的时候没有删掉以下5点任选1，可是他发给他说5点就直接送给人家了。
所以就变成是5倍的加值服务。天哪！是哦，那老板就会想说，这个他要付出多少人员的人力的成本？结果你把他叫他选一个，你给他全部都寄出去放在合约，老板一开始还以为很开心，他谈得很好，厂商马上签约了，结果没想到发现是送了这么多，厂商当然马上签约啊。所以为了这件事情，老板请要把它植入做一个大调动。那所以他想说要赶快来看人，跟老板做个解释。可是听完这么多，就还是问他有没有什么其他问题。他觉得自己身体很健康，就是比较容易累，好像比较精神比较不好，没有力气。就最后抽了一堆血，发现他其实电解质里面的钠离子比较偏低了。标准的钠离子是135到145，它就126，有比较偏低的状况。这钠离子关系到我们的精神状态，比较偏低的时候精神不好，而且注意力也没那么集中。所以仔细检查过去的用药，它其实有在使用一种血压药，是利尿剂的血压药。有些人在使用那个的时候，其实电解质啊、钠离子会一直流失掉，会不会带掉？对，那就偏低了一点点。所以后来药物做了一些调整，他觉得他最近事情自从被老板恐吓之后，做事情就比较精工了，所以就再也没出过包。也不知道是不是我钠离子的关系，还是因为被老板吓到会换工作。那当然也是可以提醒大家跟记忆力有关的一些营养素。举例来说，大家最熟悉的像维生素 D 啦、B 群的部分，像 B1啦、B12啦跟叶酸这些，那一些电解质有关系，像是铁的部分，那以及我们的钙离子啦，以及镁离子，还有大家很熟悉的一个东西 Omega 3。Omega 3里面的 DHA 跟我们的记忆力也是有相关，所以一些食物里面像是一些鱼啦、是深海鱼啦，这部分都非常的丰富。只是提醒大家，如果觉得记忆力一直有差，其实还是可以找医师评估一下，找原因会比较重要。真的，这个记忆力真的是会瑞担心的。去看医生。钟医师，别忘了订阅我们的 YouTube 频道，并按下小铃铛看我们最新的影片。如果想要收看更精彩的内容，记得选旁边的影片哦。